请说出对方的年纪。你说你才二十二岁。二十三岁，啊，你才二十二岁。嗯。有没有答对？对，真的。答对，有没有答对？上礼拜才问过他。真的假的？才刚问过。不行，我觉得这游戏对你来讲太难了。那我决定要出难一点。问对方父母的年纪。请问对方。请问。对方父亲贵姓？猫咪哥几岁？猫咪哥几岁？好，猫咪哥几岁？你们俩答得出来吗？很简单。三、二、小飞啊。二十七岁，你呢？27岁。比较正常，你答对了。好开心哦！好开心哦！身体的感觉啊，好，来上来。你还打出来？啊，小马姐吗？给你吗？快点。那今天才进来是右脚还是左脚？请问今天对方穿的鞋子是什么牌子？白色。直接看。对。对吧？对吧？可能应该是凉鞋。你呢？可能是粉红色运动鞋。粉红色运动鞋。哦。好，请问你穿球鞋来吗？我穿 Timberland 的那个皮靴。所以不是，错了。穿什么？你穿粉红色的球鞋吗？粉红，你是说粉红色的球鞋？差一点颜色对了，好，那这可以加一分啊，这太细了。终于是加分了。好，来上。还没正吧？快点。